疫情当下，郑州市许多社区都进行了封闭管理。这里并不是说足不出户，而非特殊情况下不允许自由进出小区。也许有人会问，在疫情这期间正常生活如何保障？其实每天在社区西门附近是有小超市与果蔬供应车，居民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购买。平日的水电网络都正常，这样一来是正常的生活能够有保障的。我们社区从封闭开始至今已经进行了3次的核酸检测。对于行动不便的老年人，我们会安排志愿者进行特殊的照顾。至于居民的生活保障问题，鉴于上次疫情的经验，大家都提前做了一些储备。同时，在我们社区工作人员的努力和配合下，小区的便利店也给大家提供了方便，而且大家也会在 APP 电商平台购买生活必需品。对于像我们这样的隔离人员，医务工作者在社区工作人员的带领下，采取上门检测的工作方式。说实话，我们真的很感谢社区的工作人员，真的很辛苦。我们小区比较大，隔离人员比较多，所以社区的工作人员真的很辛苦。目前我国举国上下同心抗疫，胜利指日可待。小区居民在这个疫情防控工作中也是非常配合政府，配合社区。当时我们接到疫情防控工作的通知的时候，大家都来个措手不及，刚从暴雨防控那个工作中解脱出来，还没喘一口气，紧接着又来了一场战役，大家也都没有任何怨言，积极地投入到这项工作中，这也是我们的职责所在。所有人不分昼夜吧，就在积极地开展这项工作，24小时待命，很多人都没有回过家。